家境富裕却缺乏关爱的单亲女孩王子，与普通家庭的王贝德相恋两年，两人多次分开又重修旧好。最近一次分手，王子像以往一样，每天都会悄悄尾随王贝德，试图了解他的一切。对于王贝德身边突然出现的女友，王子持激烈的怀疑态度，他希望王贝德能正眼看着感情并除恶于好。那么事实真的像王子说的那样，男友为了达到分手的目的欺骗了他，还是另有隐衷呢？面对这样特殊的告白，王贝德会来到现场吗？我特别不希望这个故事是我们想象到的很俗气的第三个版本，男生得了绝症，找一个女生来说爱我请远离我，我不想拖累你，我特别不希望是这样的一个版本。对，但是究竟是谁的问题，我想我们吵也吵不出个结果。请站到开启告白之门的按键旁边，问你几个问题。王贝德今天如果不来，像以前一样避而不见，你接下来准备怎么办？我不知道，我还是希望他能过来吧，让我们一起来面对问题。第二，王贝德如果来了，他告诉你离开你真正的理由就是你给他太大的压力。我不知道我到底做错了什么，我觉得他可以把话说明白。你的父母门当户对的观念给他压力，还有你每天的这种生活，就是不工作闲散的生活也给他压力，你会作何改变？如果他觉得我的家庭是负担的话，那我可以什么都不要。如果他觉得我工作的这方面的话，那我可以去努力。可以去工作吗？可以。可以为了他放弃闲适的公主生活吗？我可以的。门开了之后，你希望看到几个人？我希望的是他们两个吧。为什么？因为我想把事情说清楚，这也是我今天来的目的。如果确实是两个人来了，他们俩确实有真感情，他就是烦你了，不爱你。不会的。如果是这样，怎么办？我祝他幸福。好。好，你平复一下心情啊。